好，我是千鸟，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全境封锁。他们在挡我的时候，我被那个火焰吞噬着，怎么办？怎么办？他死了吗？你挽回啊！看做不做得到？好像不行哎、欸！你要穿后到后背，我才没有办法医疗。有被医到吗？没有。没有。我要搞死你！射爆了！哦，这怎么那么热？可恶，我是该死的机枪牌。我也没子弹了。耶，我就是一种没子弹的。捏好了。还有，还有不少个。在哪？五六个吧，在更远的地方。我一直丢燃烧弹嘞！这么多燃烧弹可以用哎！起码你太远了，我没有办法医疗你了。这已经射不太到了吗？枪塔快跑了！我被打了！打！怎么突然冲过？我还有子弹。小心的！被阿甘射的。我着火，着火！我进后头游队，我关掉了。救命啊！救命啊！好，好了。不是，我刚刚中枪了，这么远打过来，我有一台机枪哦。打掉。好，弹药用尽。我要来陪你们了。
是我的朋友迪亚在看观看我的直播，我好感动哦。好啊，因为我们都是身为队长。哎，他火直接穿墙哎、欸，会不会有点夸张？打不到他，因为他是，因为他站蹲的比较矮，所以说你弹会打不到他哦。Oh, Lieutenant, good. Listen, I need you guys to log intake info from everybody you know. 终于有子弹可以补了。Age, gender, ethnicity, general state of health on a 10-point scale. Then label and group the samples according to. 打到都是用那个子弹都用剪。Excuse me, doctor.But maybe this could wait until we get confirmation the op is actually complete. You saying you don't have faith in your agent? Just focusing on the task at hand. Lieutenant, you'll radio the doctor as soon as the area is secure. Yes, ma'am. Don't worry, doctor. We'll get it all worked out. I hope so. It's only the survival of the human species we're talking about. 有这么严重啊？关系到整个人类。哪里有东西？以我身上，以我身上的技能，恐怕还不足以跟那个。要白白的呢、白白的都已经会自动呼吸了。这是哪里？这个山腰在哪里？在那个经典这边。新马，你那边有东西对不对？啊，抱一下。我现在觉得坐姿有点酸嘞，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那个座前面有一个耳机，如果我要躺着，我压的话，耳机一定会被压到。因为我是拿那个耳机来当麦克风，事实上我听的其实那就是3.5面的。他不能出声。他打完了。那个。好了吗？上去就回不来。对啊。我的座右铭就是好了。You know the situation, it's too late for these people here. They're dead, every one of them. But it's not too late for us. If we do what we gotta do, it might not be too late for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So go to work. That's too dirty.从上面打爆他！王出来了，你们还活着吗？我们点心，哦，至少有10只哎。哎呦！怎么了吗？没有，差点。哎呀，我怎么跳下来了？啊！我不小心跳下来了。来、啊，跳回了我的支架杆。No！ 这是怎么回事？跑不过去啊！都是火 ！No！ 没有办法，因为这游戏就是要比武器等级，还有那个角色等级。好，太弱智了，好死了死了，求生你了，撑住啊！啊，我死掉了！哎呀呀！
我们先拟定一下计划好了，不然我们这样冲过去蛮疯狂的。我都会冲右边的台子上面打，不是我刚左边的台子上的去吗？我刚刚不小心按了叉叉就跳下来。左边的台子上的去吗？左边的台子我不知道哎、欸。我也想要有个台子。OK， 你觉得我们有办法在一点之前打完这关吗？那不是最后一关了吗？说不定有机会。好，等一下，我们先等一下，我们先想一下计划啊。遇到这么多肢体，能看人家左边上的去吗？我们分三条路之类的。左边上的去吗？左边上啊。都有敌人。不管走哪条路，都会有很多敌人。那就只能走右边啊！看到了。等一下。我们刚往东张西望的时候就已经被发现了。他不会过来吧？上不来。那可不一定哦。你这样说他们上不来。他上不来，但是我们也打不到他们啊。那我们就可以稍微躲在这。不行啊，在这边打会死啊。打住！你又打住！哦！哦！哎、欸！我这是那个应该可以过关、啊、过关的方法了。小小，人家在哪里？我在你隔壁。加油！快点！扫一下，没有的扫，底下吧。没有吗？有，底下有一只，要上来了。至少有两只吧。手榴弹那一只。你看没有，是还没出。黄色起来了。先补一下子弹好了。没有机关枪的话，我反而子弹更少了。哎呦，有人打上来是不是？是吧？哇！你们该不会是专注于打完，结果其他小兵没有注意吧？我是在清王没有错啊，我负责打掉他的机枪弹塔。好，我来支援小兵了。我觉得那个只有30发子弹的根本好难用哦，就是你子弹很快就花光了。什么东西很难用啊？不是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子弹太少了，应该是装一把枪啊。
就我就习惯用那种一百带一百发的。是有敌人打我，可是我看不到是谁。我在后面有一次上来找你们的。敌人呢？后面，你们后面。我刚刚那一只交给你。阿弟，我不知道在哪。我没子弹的，我真的我真的不知道，就把枪和子弹才35发，怎么够我用啊？哪一把？这么少 ？AK47 啊。哦。还有啊，下头的黑甲安安呢？不好意思，我在跟我那个直播的那个观众念一下。安安好慢，现在我 M Y 也不会这样乱扣扳机。也还好啦，没有说很乱扣啦，还可以啊。哎，我的屁股烧焦了。这个我真的用不惯这一把。那这家伙可不要太过分了。看，打自己吧。还有一只，在哪里啊？还有一个不知道是谁加入进来了。是我好友啊。那你要不要跟他讲一下？对，我是用手把玩的、啊。那我给等一下。奇怪了，你该不是设定公开吧？我先把他邀进派对里面。你传个讯息跟他说就好了。说什么、啊？就跟他说我们这边是自己在玩啊。我看一下他等级。哇，30等！你传一下好了。啊，不然我好、啊，我传。今天点完就完了吗？打赢了。我直接从那个游戏里面就可以了。捡宝。来捡宝。我是不是按错了？我要说快速传送至玩家。哈哈。宝都没捡就飞走了。你先，啊，他离开了吗？他离开了。我回忆一下那个我朋友，我是用手把，没有用，不然 PS 用键盘玩嘛。丢啊 ，PS 是确实是有那个键。我想跳回到这边来。哎呀，麻烦这边要进来。哎，我们是同个世界吗 ？Agent，if you can find the crane control， 我还看到你还在啊。可是你可能要从头冲进来一次。你在哪？他不能传到你这里啊。那我要去门口接他，可以吗？好像可以。现在的 PS4 游戏它都有这个快速瞄准。你声音爆掉了，你怎么了？你声音爆掉了。爆掉！我还声音沙哑哎、欸。不是啊，你的声音真的嘣嘣嘣嘣的。我来啊！我记得我刚刚看到一个装备箱。那三十等进来，我们等一下任务绝对会不好过。我们就不用过，不是不好过。不是不好过，也是不是不用过，给他打就好了。我在后面观看他打就好了。啊，应该可以走了吧？走吧。回去再整理啊！等一下游子在一起整理啊！
沿着它直直往上爬。我要切回刚才那把机关枪了。那你先去外面吧，是吧？东西到底在哪？啊，这个吗？书包。That should do it, agent. 怎么？ Yes, good work. Now, sample team, listen up. Like I was saying, I'm going to need those blood samples labeled and organized so we can track corroborating factors. Let's move this discussion to a different channel so we don't bore the agent. 他怎么出去啊？忘了。上面呢？上面有一个绳子可以爬下去。啊，那等一下啊，这附近有没有安全屋可以开啊？这个有啊。没有哎，已经开过了。那我们就回邮局见喽。好。等一下，邮局门口集合。这里有雨衣。OK。我那个影片上传的时候，到时候会把刚才那些失败画面全部都剪掉。Forced relocation. Hey, the comparative data you secured from the train yard. I mean, those refugees, of course. 好吧。It gave us something to think about. There's another report in the database for you to look at. 就是不要录，先准备分段录哦。传送。等下一个任务我们再开始。以现在的时间，恐怕我们只能再打一个任务就一点。差不多吧，我们都是一次打两个。然后明天也是，明天可以打晚一点吧，反正我星期天放假。没有啦，固定时间就是到一点。是吗？还是因为很多人都要睡觉，所以没有时间看，是这个意思吗？没有啊，我就是定十一点到一点。一点，那你两点要做什么？你可以跟另外一个角色玩，你们不都开始等吗？对啊，可以休息的。还是可以玩，只是开台会结束。刚刚那个应该有拿到一个新的情报，来看一下他拿到什么。One of the things that makes a virus lethal is adaptation. Rapid mutation makes it harder for antibodies to identify and drugs to kill. What we're seeing in the samples you pulled from the population at the train yard is the degree of genetic drift green poison is already experiencing, and it's significant, which means it will be that much harder to find a vaccine. 喜欢的话可以帮忙按喜欢，分享出去。订阅我们的频道，获得最新影片的资讯。谢谢大家的收看，拜拜。